欢迎来到兔子爱跳舞曲的分解。好，接下来我们今天要分享的这首舞曲呢，是一首应景的圣诞佳节的舞曲。好，它的曲名叫 Christmas Ole。好，圣诞快乐 Ole 是欢呼的意思，当然它也是一个地名。那这首舞曲呢，我们会在基础班里面做教学。这首舞曲它本身设计上面就是一个团康的舞曲，好，所以到时候呢，我们会有一个简单的一个团康的队形来跳这首舞曲。好，这首舞曲呢，圣诞快乐 Ole 呢有4个8拍，右脚起步两面墙跳，中间呢在第5跟第11面墙的地方跳2个8拍，叫做重启的动作。好，有2次的重启，没有任何的下拍。圣诞快乐 Ole。 好，我们来欢呼一下我们今年2023年的圣诞快乐 Ole 舞曲的分解，4个8拍，右脚起步。好，右脚开始，首先右脚先做侧后滑轮，侧后滑轮前交叉，做前交叉的结束。紧接着右脚做一个零笛步，我们讲了很多次，侧恰恰恰 say 以后后交叉摇回来。好，这是第1个小节。第2个小节反方向一模一样的跳法，我们把它分解完，一样侧后滑轮，侧后侧，再前交叉结束我们的侧后滑轮 grapevine， 然后左脚做零笛步，先侧恰恰以后后交叉摇回。好，第2小节我们来做一次简单的数拍，开始1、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2个小节。第3个小节基本上它是一个方块步但是呢，这个方块步呢会带入恰恰的元素。好，那我们之前有舞曲学到叫做 shuffle box， 就是恰恰方块步，但是它又有点不太一样的是，它是走阶梯形状，并不是直接走回一个4方形的方块，所以它是被改变过后的方块步，而且是改变过后的恰恰方块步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modified shuffle box 怎么踩呢？右脚开始做侧踏并，以后请你做前恰恰 shuffle 前恰恰。接下来左脚一样踏并，以后踏并之后不要往后退，请你继续再往前做恰恰 shuffle 过去。好，这是第3个小节，阶梯的恰恰方块步。好，第3个小节数拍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第4个小节，右脚往前摇回以后，马上右转180度以后做一个前恰恰。好，紧接着后面4拍的动作做爵士方块前交叉退踏侧踏，注意最后一拍不要前交叉，旁点就好。好，这是5、6、7拍爵士方块的地方做了一点点的小小的改变。好，第4个小节我们来做一个数拍。第4小节应该在这个地方开始，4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在这里。
OK， 记得这首舞曲有2次的重启，分别在第5跟第11面墙，应该在12点跟6点钟方向的时候要做一次重启。然后这一首舞曲是一个 control 是个团康的舞曲，它本身编舞老师就把它设计为团康舞曲，所以这首舞曲呢，到时候我们会是面对面来跳的一个团康的舞曲，而不是我自编的团康，是编舞老师本身就已经编好的 fast to fast 的团康舞曲。好，圣诞快乐 Olé， Christmas Olé， 连续的数拍。好，我做2面墙的连续数拍，右脚开始，有2面墙哦。好，预备，5、6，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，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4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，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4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。